它这个头啊，最值钱的就是这个头，这个头整个卖1500，它这个你看这个两半长着这种包的，还有这个包的，这样就值钱了。总共的大概有20公斤啊，现在放出来给它吃。 再提过去给他，这个母猪啊，它吃这个，它要省很多粮食啊。提给我们那个朋友，他养很多猪的，现在提去给他。大家好，我是华姐，这批小孩是卖给我们老乡养的。